结束一天的忙碌，卸下疲惫，约上三五好友，左手一杯冷饮，右手一串烧烤，来到这里，看到我的身边啊，人来人往，如此拥挤，夜生活才刚刚开始。你们是哪里人呢？香港。我们是广西的。我是西安人，但是我在深圳。我们是文山的，云南的。觉得这一个市集非常有特色，特别的凉快，真的就是爽爽的贵州。我觉得贵州好吃又好玩，然后主要是比较就是实惠吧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到贵州来玩。现在是晚上的10:13，但是看我的身后，全部坐得满满当当。贵阳市气象局预计，今年7-8月，贵阳、贵安平均气温在23.0到24.5摄氏度之间，天气凉爽，极适合避暑。不同于白天的喧嚣，夜晚的灯光和人气是一座城市活力与魅力的晴雨表。进入夏季的贵阳，不仅让人感受到凉爽，更是升腾着浓郁的烟火气。从夜市到街头，这座城市真的很美。